各位嘉宾哦，如果你走到这里啊，你已经觉得很热哦，已经受不了了，不想走了。好，那在各位的右手边呢哈、哦，这里啊是东极屿的游客中心哈、哦，里面啊冷气开放哈、哦，如果累了可以去稍作休息一下，之后啊从原本的路走回去哈、哦、就可以了。啊，举走的嘉宾哈、哦，跟我继续往前走哈、哦，目前啊我们已经抵达哈、哦、接近一半的旅程了。